你们赶紧放下手机来抢这个新飞的养生壶，这2天真是降到地板价了。原先这一个都是要卖到99的，现在是厂家库房到期了，还剩300单的现货，就给咱们特价处理了，不要你90，不要你50，甚至连30都不要了。你们自己点击链接去看一看，如果还有库存的话，就赶紧去抢。它还是一个1.8升的大容量高硼硅钢化玻璃的，内里采用的是一个食品级304不锈钢的内胆，而且它还有28个功能，可以定时和预约。平时我们用它煮水、煮花草茶，或者是煮一些甜点呀，都非常的实用。关键今天这个价格也太划算了，你们有刷到的姐妹赶紧点击链接去看一看，如果还有库存的话，就赶紧去抢。